请教官跟大家分享一个好消息，头条开讲频道已经突破百万订阅，感谢全球网友的支持，让我们更强大。许多的网友引颈期盼，而我们正式宣布头条开讲频道开会员咯，邀请您加入会员，成为头条好学生、头条资优生或是头条模范生，加会员支持头条开讲，一起成为最有影响力的华文新势力。我们今天上课了，就先来从中印这个关系要怎么看呢？哦，你看，哎，这个时候哈，我们先来说，为什么有所谓的可能有大陆外长王毅要访问印度的这个行程呢？其实是在三月中旬，印度的《经济时报》先报道的。那么呢，他引用了这个不愿意具名的人士的话，哈，印度方面呢透露出来的一个讯息，说王毅在三月可能访印，而且计划访问尼泊尔、不丹以及孟加拉，而报道中还说，如果王毅这次访印度得以实现，将会是从2020年5月中印两国在拉达克对峙以后，中国高层领导人首次的访问印度。而且报道中有表示，王毅这次访问印度的提议是来自于中方。结果呢，其实这报道出来了以后，我们看到许多的外媒也开始报道了，尤其路透社在23号就报道说，王毅访印期间要会见印度的国家安全顾问以及他的外长。好，那么看到这边，那我们当然也就好奇了，到底要怎么来看待呢？只是韩冰，到现在目前为止，我们比较没有听到官方有这一方面的回应。当然目前中国大陆还没有确认这个消息哦，所以是不是还有变数我们是不知道。那我们是很乐见中印做这样的会面，为什么？因为其实双方为边界的问题这样纷纷扰扰吵了几十年。是。那老实讲，大家隔一个青藏藏高原跟喜马拉雅山，你彼此对，你也不可能，中国大陆也不可能真的派军队去打到印度去，那印度也不可能真的派军队打到中国来。那双方去为了这样的一个其实是一个历史问题的这样一个东西去做这样的争执，两个又都是核武大国，其实说真的没有什么太大的必要。所以我觉得双方如果能够坐下来谈，把情势缓和一下，对双方其实都有好处。因为双方其实之间的利益除了边界的纠纷之外，利益上没有什么太大相冲突的地方。虽然美国一直积极想要拉拢印度来对中国大陆形成包围网，但是印度有自己的国家利益，他也不是什么事情都一定要跟着美国走。他这一次在俄罗斯的冲突当中，他就保持了一个相对中立的态度，因为对他来讲，便宜的石油比美国重要多了。所以我觉得印度如果愿意跟中国大陆谈，双方把关系缓和下来，我觉得对整个局势是有帮助的，不仅对他们两国各自，而且印度本身也是个大国，所以如果说他们两国能够共同为就是乌俄之间的战争的话做出一份心力的话，能够让和平早日降临，我觉得也是一个很美好的事情啊。对啊，对啊，所以我觉得我是很乐见这样的一个会面发生的。好，不过呢，我们看到的确，因为呢这次印度的态度哈，摆明了就是什么，你澳洲的来，日本的来，我还是不改我对俄国保持中立的态度，这就是印度的立场。那么如此一来，其实我们就回过头来看看大陆方面不也如此吗？的确是感受到很多西方国家的压力，哎，三不五时就一直在那里说，哎，你应该要制裁啊，应该要谴责俄罗斯，但是大陆方面依然不改。所以呢，大陆外长王毅，在这一次的出访行程当中，可以是不是就是在去尼泊尔之前啊，就来到印度去，哎，反正很相近嘛，这样子的话呢，可以跟印度方面来谈一谈，这好像看起来的确也不错。不过这个谢大使，第一点你怎么看这一次有可能吗？第二个就是当大家都在看拜登在欧洲在那里奔走啊，在那里忙碌穿梭啊，结果现在呢会很容易让人觉得说，哎，大陆的外长王毅在亚洲也在怎么样外交战场上秀肌肉。对，其实我认为就是说大陆跟印度的关系啊，好不到哪里去，坏也坏不到哪里去了。就是说这个里面其实中印要能够就是说只要能够求同存异就不错。那我觉得过去一段时间的这个边界风波哈，我觉得是美国人在背后的这种怂恿。那么可是印度没有得到好处。
基本上就是说美国你承诺的东西是 你给了印度什么，那可能就是说莫迪的问题就是说印度的军方是很跋扈的，是很有自己的独立的啊这个判断的空间，所以莫迪也不得不跟印度的军方啊做某种程度的妥协，因为印度的军方跟这个英国的军方跟美国军方关系也很深，那问题就是说你们挑起了一系列跟中国大陆的这个边界冲突以后啊，最后你得到什么好处，对，基本上是没有边界问题没有办法解决的，这个是一个无解的问题，而且中国大陆事实上已经用最理性的方式在处理这个问题，大家就是所谓的一个停战线，临时停战线，大家就站在那个现状上保持那个现状，对，不去激化它而已。那你印度为什么要去激化呢？一定是有原因的嘛。是，那这个原因的话，我的研判是有外部势力的涉入，那么让印度觉得有利可图，那问题就是说惹了那么久的事情以后，最后他有没有利益有没有拿到，那有没有从西方社会尤其美国里面拿到他应该得到的报酬，那可能是没有，是，那所以我是觉得就是说基本上这个是最近好像印度跟中国大陆关系这种从一种冲突的这种情况下慢慢冷却下来的主要原因，尤其在去年记得11月那时候在年底的时候，我们看到中俄印三国的外长其实还透过视讯还同框，对，而且那时候呢连印度也都说支持北京冬奥，对，好，所以我们也看到有那样子一个场面出来了呢，就在想是不是可能有机会对中印关系改善带来更大的一个机会，我是觉得也改善，就是说能够我说是坏不到哪，好也好不到哪里，不太可能有大的这种突破，其实这个损失不是中国大陆损失，是印度的损失，印度这个国家其实他要看清楚现在最能够帮助他在经济上有所进展只有中国，是美国欧洲在那个地方殖民了多少年三四百年，是只剩下剥削他，把他们当渔民一样分化以后治理，是然后呢把他的那个资源掠夺走，因为这个三四百年的历史的经验他们也很清楚，那么中国大陆现在尤其在一带一路这个政策之下还有这种积极发展就是说共存共荣的经济伙伴的这个条件下，印度事实上是印度在历史上这个几百年来最好的一次机会，可是这个中国大陆没有办法去说服印度，这要印度人自己晓得，那谁是应该交的朋友谁是应该疏远的朋友，可是问题就变成就是说他们这些我是觉得他们可能是一直把中国大陆当作一个嫉妒的对象那么不愿意真正向中国大陆求教，虚心求教，是因为中国大陆我去过印度印度他们就开玩笑印度学老师还跟学生说你们要好好努力你们不努力的话中国就要赶上我们印度了，对，所以他的心态上是很奇怪的那他们可以接受西方国家比他强，他不太能够接受中国比他强这个心态我觉得就很奇怪那所以我觉得中国大陆事实上只要能够把印度的关系稳住就差不多了你真的要去帮助他，像中国大陆以中国大陆像这个目前的这种应用软体还有应用这个网路这种行销像这个阿里巴巴像这个淘宝这种的行销方式是最适合印度发展印度的中间剥削是非常重要非常非常非常恐怖的它行销管道不畅通是非常恐怖的这是它造成它经济不进步的原因它很多要向中国取经的话印度的经济马上就起来可是你看它又要进中国的 APP 又要切断跟中国的这个经济贸易往来你去买你可以你去买 Apple 一台台币400块40000块中国大陆各种手机对你去进的话你是进你自己发展的机会可是这种情况下我觉得只有印度人自己想通了才行那么去认清楚现在他在国际上应该交什么朋友交日本有什么用他跟日本合作了二次大战之前就合作到现在你印度还是一个发展中国家
对，你跟那个澳洲，澳洲跟那个英国他们殖民主是同文同种的，只会利用他们的矛盾继续想要办法殖民他们，所以这要看印度人的自己的智慧了啦。我觉得王毅的话，短期是有一些政治的外交的成绩可以交，不过长期以来，我真的觉得中国跟印度能不能有好的关系发展，关键在印度。嗯，印度很显然就是以自己的利益为主嘛。好，西方国家有自己的盘算，可是呢，印度其实也看得很清楚，所以在这一次呢就不选边站了。针对在俄罗斯的部分，我们看到印度的立场摆得非常的鲜明，就是不跟美国同调。可是啊，严老师别忘了还有跨的，印度也是其中重要的成员呐、啊。拜登在出访之前不是还在讲吗？说你这个印度的这个立场很 shaky， 不坚定，跟日本跟澳洲就是不一样。那但又如何呢？印度也并没有因此就软化而改变呢、啊。所以呢，难道说连 Quad 就是这个四方会谈在印度身上，我们是看到破口了吗？哦，我觉得因为大概印度现在哈、哦、还不会造成对美国的威胁。虽然事实上，如果你如果看过去一些好莱坞的电影，大概也知道，就是印度的软体的工程师也好，或者他这种服务业，他的会计。拿去很多美国的工作，美国很多的工作根本就是线上处理，都是交给印度了去处理，这个人工便宜很多啊，包括这样会计的每天的结账，美国公司结束以后关了，那个就由印度就是半夜接手，然后第二天来的时候已经做好了啊，所以印度对美国来讲，就是说其实有一些潜在的威胁，但是对美国人来讲，他会觉得说大陆是威胁，印度还不是啊，所以他认为说希望能够印度在他这一边。那这次刚刚开头我们在会前也提到，就是王毅既然在巴基斯坦这样的一个这个我们讲说这个伊斯兰的一个峰会啊，讲了这个边界的话，被印度认为不合哦，这个我还没提哦。对对，那我说就是。王毅的看法我觉得大概就是，今天我不是讲我跟你的边界，而是我认为你印度跟巴基斯坦这种克什米尔的边界，那我也用同样的态度来讲，就是希望大家不要激化。可印度呢觉得他可以跟中国大陆暂时摆下他们的边界问题，但是一碰到克什米尔那是我的内政了，就不让你碰。所以我觉得印度表达了这个立场，但是王毅还是会去，他们也不会拒绝王毅去啊，因为表达的不是中印之间的问题啊，而是印巴之间的。那今天如果我们看印度在这个整个的战略上，我觉得还是和他当年啊，就是尼赫鲁开始走这个不结盟运动，他是创始人嘛啊，这个 non-aligned movement， 那到现在为止他就是不太愿意站在哪一边，那一直都就是玩大国政治当中他扮演一个中立的角色，这是他这次真让我们见识到了，哎，这是他见识，对对对，确实如此，是好。不过就这个问题我也请教一下介大使的意见了，因为呢其实继续来请教您的就是呢，现在你说在印度有的时候他会反复，那有的时候也许说，哎，我欢迎中国来啊，哦，王毅外长可以来啊，来印度啊，但是会不会又说，哎，我一下子觉得不太开心，哎，心里面不舒服，是因为王毅讲的一句话，哎，这个不知道，我们来看看到底王毅讲了什么话，好像惹得印度的官员不太开心呢？最主要是王毅在伊斯兰合作组织外长理事会当中啊，他致辞的时候提到克什米尔这个问题，然后呢，他上面啊是说，我们今天再一次听到很多伊斯兰朋友的呼声，对此中方抱有同样的愿望。好，他是在谈到克什米尔的时候这么说，说了以后呢，印度外交部的发言人呢就讲话了，说克什米尔啊是印度的内部事务，中国跟其他的国家没有立场做评论啊，会因为这样的一句话就影响到了大陆外长王毅可能出访印度的行程吗？我想王毅会讲这话，他也是多方思虑了，不可能失言了。就是这是一贯的立场啊，不会说今天为了要去印度之前讲这话，那不去印度就不讲，去印度就不讲了，不去印度就讲。对，我想这个就是说该讲的就讲嘛，就是一贯的政策啊。那克什米尔这个问题当然是印度跟巴基斯坦几次战争的很重要一个因素在里面了。那中国大陆一直是有立场的，不是没有立场的。那所以我是觉得就是说，如果印度有反应的话，那就是他要反应就反应嘛，对不对？他今天就是说怎么讲呢，
我想就是说，如果说中国印中国跟印大陆跟印度之间这个关系改善哈，其实对印度的经济上的受惠是极大的。嗯，印度要有这个认知。是，对，你今天跟西方国家搞完了那么久，你印度还是世界上相当落后一个国家。嗯，对，中国大陆的模式是在短期之内可以把你的国家经济好搞上轨道以后快速发展。印度也非常急于想跟大陆发展经贸啊。对啊，是。而且印度的整个的所谓的它的这个哈基础建设啊，非常的陈旧，谁能够帮他尽快把他的那些哈铁路啊、运输啊、机场啊、公路啊那些谁很快的建设起来？全世界举世看去谁有这个能力，谁可以帮你？他如果都弄不清楚，他还要继续闭关锁国，搞他的这种目前的外交政策哈，对中国大陆抱持一个比较敌视的态度的话，我认为损失是印度啊。嗯，我觉得你今天你去跟美国，你去跟澳洲，你去跟中跟日本，你能做到什么呢？对，你能得到什么战略的利益呢？是很有限的。那么他们自己在过去被英国这个统治的时候哈，被分而治之这么久，我本来以为他们已经学到了很多教训，可是我是觉得他在国际上啊，这个第一个跟最大的邻国，现在对他最有帮助的邻国，他没有主动改善关系的意愿的话，觉得这个国家还是缺乏有远见有智慧的领导人啊。那这个我觉得这个不能靠中国大陆单方面努力了，这个两国的关系是要互相努力。那么印度愿意继续维持他现在现状落后的现状的话，那也是他自己选择嘛。好，不过呢，你看到刚才我们谈到的是大陆外长王毅的出访行程，不过在此同时呢，现在面对俄乌，西方要给俄罗斯更大的压力，但是普丁还真不是吃素的。来，韩冰，我们来看看啊，现在没错，俄罗斯现在有通膨的压力。好，俄罗斯的官方都告诉你，截至3月18，通膨率是从一周前的12.54%又增加了，提高到14.53%，这是2015年11月以来的新高。可是呢，现在的确汇率一直在贬值，为什么？卢布嘛，一直贬，贬下来了以后呢，哇，现在普丁赶快来什么股汇大作战。好，普丁宣布了一个什么措施呢？不友善国家名单当中的这些啊，你买俄国天然气要转成用俄罗斯的卢布来付款了，看你要不要用卢布付。你要买我的天然气，你就得要用卢布来支付。哎，哇，这下子你看哈，此话一出，卢布应声大涨，涨了快要7%了，这个还不是最新的即时数据啊。那么呢，你看到这一方面卢布大涨，同时啊，就连天然气一口气哇也飙了超过30%。好，韩冰，我们先来讲普丁呢，他其实是跟他自己的这个内部说的，说你们现在啊，包括什么，包括他的官员们，赶快去想个办法，看要怎么样来弄出来，一周之内要让这个计划完完整整的出来，我们要落实这个政策。普丁就这么宣布了，以后跟俄国买天然气的话，对不起，请你用卢布。那谁要买？现在我听到意大利这边说那不太愿意用卢布，可是难道意大利就不要买俄国的天然气了吗？德国压力也会很大啊，所以其实对于这些真正要用到俄国天然气比重比较高的国家，显然是丢了一个很大的难题，是吗？当然啊，因为由于德国马上就反应说你根本违约，因为我们当初讲的条件不是这样啊。经济部长抨击，德国本身49%的天然气从俄罗斯来，那你一下这样弄，我去。你就逼着我一定要去买大量的卢布来去跟你买天然气嘛，不就变成这样子吗？那意大利当然也会头会痛，但是问题是，这个问题是假设俄罗斯真的这样硬干，你这些国家你不这样做，你也没别的办法，因为他们对俄罗斯的天然气依赖太深了嘛，整个欧盟有41%的天然气从俄罗斯来，那你在短时间之内你去哪里找替代能源？根本不可能找得到啊。那德国呢？超过55%。是，所以你怎么办？所以你非买不可啊！你骂他违约，老实讲，现在普丁都被你骂战犯了，他违约算什么？我都已经是战犯了，我还怕你骂我违约啊？对，那又怎样呢？实际上，西方世界包括北约这些盟国一大堆，不是都把俄国人的财产全部扣押住了？那你们又是根据了什么鬼条约？都是单方面的决定，对不对？是啊，你们自己就这样决定。美国现在准备要开法庭审理那个普丁的战争罪，对不对？所以
大家都各搞各的，那你们可以这样搞，俄罗斯就不会这样搞吗？大家就来搞啊，就大家都来片面的决定，单方面的决定。是，但是、哦、但是问题来了，你们做这些所谓战争罪或什么开这些法庭，就是过场演戏嘛，因为实质上不会产生什么问题啊。那但是我断了你的天然气，你就马上没有天然气啊，你就没有能源啊，所以你就必须要去解决啊。而且你也不要看，虽然是他这个措施是针对不友善国家，哎，印度昨天不是也讲了吗？我们现在正在研究卢比对卢布的直接兑换机制啊。有啊，对啊，所以其实有很多跟他一起的国家，因为现在美国禁止用美元机制来对买这些东西嘛，那我们干脆形成自己的机制就好了，我就跟你脱钩就好了嘛。所以俄罗斯大概也是看出来这一点，反正大家都不照游戏规则玩，那你不照游戏规则，我干嘛一定要照游戏规则？那就大家来乱好了。那反正能源在我手上，不然你们要看着办嘛。所以我觉得未来这个东西非常头痛。我刚刚去查了一下，像美国他们说要去帮欧洲这些国家找替代能源，请问一下怎么找？怎么找？实际上为什么他们过去这么依赖俄罗斯，就是因为天然气就是它多嘛。那另外一个多的是那个北海这个地方，挪威这个地方。那问题是那些本来就已经在支应欧盟这些国家了。所以其他的地方我看最近的是伊朗，伊朗跟美国非常不好。请问一下，你还要从哪里弄呢？对不对？你没有地方可以弄嘛？这种管线又不是说两句话就建成的。所以你的意思是说，美国说要增加寻求天然气的来源，对这个支票有可能跳票了吗？这个不是有可能跳票的问题，是它基本上在短期内是不可能实现嘛？怎么实现？你从加拿大，它需要时间了。你从美国、加拿大，你用船运过来，那个费用会涨多少？你去想想看就知道了。管线跟船运这差多少？所以我觉得美国现在目前都是讲了让欧盟这些国家安心，可欧盟这些国家不是笨蛋嘛？他们也知道短期内你不可能做得到这件事情，所以大家就看着办好了。对，而且哈，这个普丁还特别有说有指示嘛，哈，指示央行啦，哈，指示他的这个联邦部门呐。你们一周之内要把这个规则把它定的完整，好，让他告诉大家说，以后买我天然气的话，就得要用卢布，好，卢布来购买。啊，结果呢，很多国家都在什么，都在伤脑筋，因为介大使，不要说是德国啦、意大利啦，其实看一看哈，像很多什么斯洛伐克啊、匈牙利啊，几乎是100%都是要用俄国的天然气，用俄国的能源。然后呢，还有很多其他的国家，什么奥地利啊，那种比重都是70-80%之高的，你叫他一下子怎么去找替代来源呢？所以就硬着头皮就非要用卢布来支付了，是不是？他普丁这一招的话，他要出就要出快一点，他如果拖到一两个月以后，别人也都找到替代能源的时候，那就他这一招的效力就小了。所以他没有拖一两个月啊，所以他就是一周之内就算是很快、出台了。对，我就是说，俄罗斯事实上对抗西方经济制裁，最主要就是他手上的能源，跟还有他的这个好粮食，那还有一些特殊的金属矿产啊。那这些部分，他还可以再次宣告，你要买我的钛，你要用你要用卢布啊。对对啊，你这个你甚至美国人都要用卢布去买了，因为波音用依赖俄罗斯的这个钛金属啊。所以我是觉得那卢布就值贬啦、当然啦，所以他手上是有手段的嘛，他手上是有手段的。那他还有这个氮啊，还有钾啊，这些肥料啊，对不对？所以他手上是有武器的，他是一个大国，那这些有他有这些原物料，这个国家性质本来就是他可以抗压，另外他有反击能力的，他现在只是用一个反击能力而已啊。不过我是觉得西方的这个经济制裁啊，这种压力啊，我觉得让俄罗斯人民受苦啊，那是可能有少部分啊，真正制裁造成的最大的这个苦主啊，应该是乌克兰的平民老百姓。因为你这个等于说逼着俄罗斯把他原来并不想使用的战争手段哈，把它升高，把它往提前拉出来。因为他本来就是用一种环打，用一种哈尽量最低限度的军事打击啊，换取政治目标。那你现在你顶住泽伦斯基，让他在那边继续抵抗，是继续打这场战。已经不晓得为什么而战的时候，你就是逼着他，对不对？让俄罗斯为了要达成政治目标，只好加强军事的打击力量。那另外一方，你后面又在
断他的后路，让他感觉到经济的压力，他更要加快提升这场战争。你认为普丁他能够承受得起这场战争的失败吗？在他拥有这么强大的武力情况下，他当然是要赢嘛。但是他赢了，就像您刚刚讲的，他有好多的手段，尤其是能源。能源的部分的话，不是只有乌克兰人民深受其害啊，全世界一起啊。天然气，各位，天然气，因为普丁这一声令下之后，天然气单日的价格就反弹了30%以上。对，你看到 Bloomberg 的这个报道，这个标题就写在这里啊，普丁的命令一出，就是要用卢布来支付。结果呢，天然气往上飙升，结果多少 ?more than 30% after the news。你看这影响就是这么大。所以现在美国说，哎，我会想办法来帮忙找增加天然气供应的方法。哦，然后呢再来还说，哦，接下来还要宣布针对俄国权贵人士的制裁。然后哦对，这边漏了讲，几个月之内可以增加对欧洲的供应。怎么供应可以吗？这么快吗？所以真的是深深的打了一个问号。好，受益的就是美国啊。美国，哎，这一点就请教一下严老师。严老师专门研究美国的，所以严老师，我们就继续往下看。摩根大通的 CEO 他，告诉大家，哎，白宫赶快啊，要白宫制定马歇尔计划，提高国内能源生产，尤其是天然气。欧盟也提出最低天然气储存水平潜在共同采购立法。哎，马歇尔计划，这个是什么意思？就是意思是说，我觉得就是跟美国买喽。对，马歇尔哦，那我们在以前读国共内战历史，很讨厌他啊，因为觉得说他调停，结果让这个共产党做大嘛，啊，就国共内战。至少就是说国民党是输掉了，最后才会退到台湾来，所以那个是我们的第一个印象。第二个印象呢，就是哇，原来欧洲的复兴啊，我们讲说世界银行，其实它原来的银行是国际开发复兴开发银行，就是讲欧洲的 reconstruction 重建啊。那个时候我们就觉得说，这个是帮助欧洲能够从战后的废墟当中这么快恢复走出来，非常把它等于是美化的很好啊。结果我最记得我后来在美国读书的时候，就发现有一种不同的说法，就是说美国在二次大战之后忽然发现欧洲人太穷了，根本买不起东西，美国生产力很强，等于没有人买他的东西，所以他去借钱给他们，让他们来买美国的东西，来帮助美国的经济成长。是，那现在你说，所以马歇尔计划看起来是个员外的计划，可是让他们更依赖美国，哦，那现在就看到他又提到能源的马歇尔计划，就说，哎，我来提供你，万一搞不好，万一就像台湾说买不起美国武器，美国说还会借贷款给我们，借钱给我们，他大概也会觉得说，那你来跟我买，哦，那这边这个能源虽然说是你是独立于俄罗斯之外，但是你就变成依赖美国了，对，哦，那我觉得这个是美国。我们不要听到马歇尔计划，因为常常大家会听马歇尔计划，比如说，哎，哪里又需要一个新的马歇尔计划，就等于是帮助他复兴啊等等，但是这也是形成一种另外一种的依赖，对美国的依赖，对美国的依赖，哦，所以这个美国就可以调整。但很可惜的就是我们今天讲石油天然气，哦，是除了美国自己加拿大这些国家之外，大部分这些天然气石油的国家，哎，都是威权的国家，都不是非常民主的国家。我们看中东，我们看俄罗斯，包括我们看这个，俄罗斯最好的朋友哈萨克，再加上非洲的什么那些国家，利比亚这些产油的，伊朗你刚刚提到的安哥拉、奈及利亚，哎，全部都不是美国理想当中的民主国家。那你今天去挡掉一个俄罗斯，难道你要让那些不民主的国家赚更多吗？所以美国其实是想自己赚。要推荐给大家使用我们这一台旺旺水神微酸性电解次氯酸水的生成机。好，这一台呢其实非常适合不论你是日常家庭使用，又或者是你家里头是开门做生意的，有很多防疫需求的话都非常的适合。